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平安。天气很冷，对不对？好，我们一起站立，我们彼此来祝福哦，彼此来祝福，用这首诗歌来敬拜我们的主。我们一起站立来。在这时候，在这时候，当用心灵和诚实来敬拜天父，就在这个时候，我们来敬拜。在这时候，在这时候。和诚实来敬拜天父，在这个时候，在这时候，在这时候，当用心灵和诚实来敬拜天父，在这时候。来敬拜天父，再次来说，当用心灵和诚实来敬拜天父。上帝是个灵，我们敬拜他的要用什么？心灵和诚实，或者是心灵和真理来敬拜他哦。我们要用主的话一起来宣告，来赞美感谢这位神哦！一起来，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叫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反得永生。神的爱就是那么长阔高深，深不见底的爱。我们一起来，因为神差他的独生子降世。不是要定世人的罪，乃是要叫世人因他得救。所以耶稣来不是要定人的罪哦，而是要把人从罪恶的当中来拯救出来。弟兄姐妹，我们要来感谢赞美主哦，他是启示他的救恩。所以今天代降节的第4主日。就是要启示他的仁爱他的爱透过这个救恩赦免人的过犯，接着独生爱子赏赐永生。为什么？他是与人同在，是以马内利的上帝所以我们要感谢主感谢主说你是与我们同在，应许与我们同在的上帝。我们要承认我们的软弱我们要知道耶稣是救主。我们若口里认耶稣是主，心里相信他从死里复活，就必得救就是要回转归向上帝。弟兄姐妹，我们开口同声来赞美，来感谢这位是仁爱是救恩的上帝。我们开口同声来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赞美你，你是我们的主，我们一切幸福的源头。主，我们赞美你，启示你的仁爱，你的恩典，让我们能够来到你圣的宝座面前，同得福了处。谢谢主，谢谢主。
恳求你伸赐福在你的儿女当中，让我们口称赞美主，然后能够回转归向你。主，我们感谢赞美，因你的慈爱信实直到永远，直到万代。主，我们感谢赞美，将一切荣耀归给你，颂赞都归给你。爱我们的阿爸天父，谢谢你在我们做罪人的时候，你向我们启示你的救恩，赐下你的慈爱。借着耶稣基督为我们开一条又新又活的路，借着他的牺牲，让你的宝血能够洁净我们，能够让我们有回转归向神的机会。主，我们感谢赞美你，在这代降节第4主日，我们献上我们的感恩颂赞，将一切的荣耀都归给你。愿你的平安、喜乐跟盼望是给凡爱慕你、敬畏你的人。谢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 ，Amen。弟兄姐妹，请坐。我们要来为我们的身体来恳求主来帮助哦，让我们不管是心灵或者是身体都能够得着健壮。我们用主的话要一起来宣告说：应当一无挂虑，只要凡事借着祷告、祈求和感谢，将你们所要的告诉神。借着什么？祷告，凡事就大小事，你都可以来到他的面前。祷告的结果，如果凭信心来宣告，就有什么？一起来念来：神所赐出人意外的平安，必在基督耶稣里保守你们的心怀意念。感谢主，我们在这样的一个管道当中，可以透过在基督耶稣里好多的圣经里面都提到在基督里，在基督里，神在基督里，他将天上各样属灵的福气，各样不是一样两样，各样就是全备的要给我们，所以包括我们的身心灵，你都可以向他来祈求。最近我们也看到说，谁又确诊了，但是觉得现在就好像比较没有什么像以前这样那我们恳求主来医治他们，帮助他们我们邀请主，可能在我们的灵、思想、情感医治，就是全人我们的身体，将你的忧虑卸给神。弟兄姐妹，你现在有在忧虑哪一件事情等一下就把这件事带到主的面前来交托、仰望、宣告。我常常陪伴弟兄姐妹在这样的困境当中，我们牧者常常陪伴他们有时候那种高低起伏，但是最终我们都看到他们在信仰上如何经历这位慈爱、公义还有应许的上帝，如何在想不到，在好像不可能的当中，上帝就成就了我们一起来祷告。如果你有需要被祝福、需要被祷告扶持，你可以原地站立起来。弟兄姐妹，我们开口同时来祷告，开你的口，向主来支取他属天的能力，各样的属灵的供应。开口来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赞美你，你在这样的一个应许里面，在基督里。主啊，你在基督里面应许我们各样的福气，各样属灵的、属地上的，你都要给我们。若我们留意听从、谨守、遵行你的话，主你的应许就要成就，就要应许在我们当中，因为你是那后世百物给敬畏你的天父。谢谢主，谢谢主，我们来到你面前，恳求你伸赐福，帮助我们，用信心来支取你要供应给我们的，你要医治我们的，你要给我们平安的，你要给我们盼望的。主啊，你知道我们弟兄姐妹心里现在在挂虑什么。主啊，你知道，因为你是鉴察人心的主，你知道我们心里的渴望、心里的缺乏、心里需要你在我们的灵、思想、情感、意志掌权的主。主啊，我们恳求你医治的大能充满，特别是在这些软弱病痛的弟兄姐妹的身上。主啊，在他们心里没有盼望、绝望无助的时候，主你是给人有盼望的主。
主啊，我们恳求你，因为我们拥有你，我们从这样的一个缺乏当中，我们要成为一无所缺的，能够离开那一无所有的这样的一个困境。愿你来赐福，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 ，Amen。最后我们要来为了主日来守望，主日守望今天天气很冷大家也因为可能天气冷就要不要来，还是在家里怎样会有很多挣扎。我们来看主的话来帮助我们。来，弟兄们，我还有话说，请你们为我们祷告，好叫主的道理快快行开，得着荣耀，正如在你们中间一样，也叫我们脱离无理之恶人的手，因为人不都是有信心。我们就是要在那个软弱、没有信心的当中，成为一个管道。我们的信仰精神告诉我们说什么？你们都是君尊的什么？祭司是做什么？祭司是站在人跟上帝的中间，代表上帝向人彰显他的慈爱，代表人来到上帝祈求、领受他的恩典。所以弟兄姐妹，我们成为一个代祷者，就是有这样的角色为人来祝福，为人来祈求。所以我们为个人也好，为我们整个这样的一个连结的事工台湾圣经公会可以有足够的经费供应能够祝福更多还没有看到上帝话语、领受上帝真理的这一些的地方。我们今天虽然寒冷，还是有医疗关怀。看如果不知道外面有没有下雨没有我们祝福这些的同工愿意摆上这个时间服务社区让这些有需要的人能够就近来咨询。我们也为了整个财务部他在帮助各部在编列整个预算能够控管，而且我们推动。弟兄姐妹，你有签署了吗？如果你有在报税，你就签一个这个纸本的证明，以后你就不用拿到那个奉献证明，你就直接报税的时候可以连线到国税局感谢主我们的努力，然后我们可以透过在线上的奉献，或者是这样的一个电子化的报税节省这些的资源愿上帝来赐福我们我们一起站立我们一起站立，我们来祷告，我们来祷告，开口来祷告。我们成为一个代祷者、守望者，在主的面前，我们成为一个为这社区城市来祝福，为牧者、为这些服侍同工来做开口，开你的口来祷告，来宣告神的能力、神的权柄就充满在他的教会，充满在我们自己。当我们祷告是有权柄，在地上捆绑，在天上要捆绑，在地上释放，在天上也要释放。哈利路亚！主，你也将你已经掌管天地万有，你掌管所有的权柄，你也赐下你的权柄给你的儿女，让我们奉主的名能够宣告，能够祝福，能够成就的。主啊，我们谢谢你，谢谢你，我们来到你神的面前，我们要宣告，我们要成为支取你属天能力的这样的一个代祷者。我们祷告就要宣告出神的能力、神的医治、神的盼望。谢谢主，谢谢主，亲爱的主，我们感谢赞美你，因为你是掌管万有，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在你的身上。你也应许赐给敬畏你的人，你的儿女们有祷告的权柄，在地上捆绑，在天上也要捆绑，在地上释放，在天上也要释放。主啊，让我们用信心来支取你这样属天的权柄，也能够用信心来运用你的权柄，能够来祝福这个世代，祝我们所设定的这一些的慕道的亲友，愿你的荣耀充满在你的圣殿，充满在你的话语里面。谢谢主，我们要同心合意，用主你教导我们祷告文来一起宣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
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从肉身生的就是肉身，从灵生的就是灵。今天我们进入到待降节的第四主日，点燃第四支蜡烛，这个就是天使之烛，提醒我们天使宣扬主基督为世界带来和平的信息。基督是和平之君，使我们与上帝、与世人都能够恢复良好的关系。所以我们一起来念好吗？一起来念第四主日的主题是什么？来，启示仁爱。上帝启示他的仁爱，他的慈爱直到永远，他的信实直到万代。我们要一起来祷告，一起来祷告。主，感谢你，你的爱是何等的长阔高深，深不见底的爱，叫我们真的是不是用什么样跟你来换取，而是凭着信心来领受。感谢赞美主。今天我们要透过敬拜赞美，邀请你与我们同在，你的宝座设立，你的恩典就充满降下，让你的荣耀充满在你的圣殿。谢谢主，谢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 ，Amen。各位弟兄姐妹平安，平安。耶稣释放了我们，叫我们得自由，让我们一起赞美神的恩典。我们一起来拍手赞美神。我宣告，我已得自由。
定罪过去，定罪已过去，荣耀已过去，耶稣的宝血那永恒的罪的赦免，就是一国都变成实，真实的生命，耶稣的。我们再次来宣告。我宣告我的自由。哈利路亚，是的，我们的自由。福音是他的，要赐给我生命。我宣告我的自由。基督福音是他的，要赐给我恩典。恩典已经来到，救赎的光已照耀。我宣告，在基督里我自由。宣告，我宣告，在基督里我自。再次来宣告，我宣告，在基督里我自由。哈利路亚！我们将掌声献给神。哈利路亚！感谢主。神是慈爱的神，是救赎的神，是信实的神，他的应许永远不改变。让我们继续来赞美神。信实的神，你永远不改变；信实的神，你永远不改变。依靠耶和华的人，好像西安山。哈利路亚，永不动摇。他的应许，他的应许永不改变，不落空。众山怎样围绕耶路撒冷，耶和华也照样围绕我们。从今世直到我们请弟兄来赞美。永远不改变，你永远不改变。依靠耶和华的人，好像西安山。哈利路亚，永不动摇。他的应许永不改变，不落空。众山怎样围绕耶路撒冷，耶和华也照样围绕我们。从今世直到永远。我们请姐妹来赞美。改变不落空，众山怎样围绕耶路撒冷，耶和华也照样围绕我们，从今世直到永远，从今世直到永远，从今世直到永远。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各位弟兄姐妹，请坐。我们一起来祷告。主，你是信实的主，你的应许永远不落空。我们要为你在我们生命中所做的每一件事情献上感谢。你的话语成为我们一生中最大的帮助。求你做我们路上的灯，做我们路上的光，脚前的灯，成为我们生命中的救主，引导扶持我们一生永不改变。这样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主，求你保守我的心，我的脸，使我能够遵行你旨意。我愿将你话语深藏在
好让我一生能学你的样式，使我能成为你所喜悦的儿女，使我的生命能够彰显。再告诉主说：主啊，我也需要你在我生命当中，有你在我生命中，好让我一生能学你的样式，使我能成为你所喜悦的儿女，使我的生命能够彰显你荣耀，使我的生命能够彰显你荣耀。是的，主，我们需要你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来掌权，在我们灵里面掌权，在我们的思想、情感、意志，还有我们的身体来掌权。主，我们需要你，需要你的扶持，在软弱当中赐给我们刚强壮胆的心，使我们在困顿、在缺乏当中供应我们需要，使我们在离弃你的话的时候，你所赐下的圣灵督责我们回到主你的话语、你的真理上面，因为你的真理必叫我们得着自由，你的真理必引导我们走在恩典之路，你的真理必叫我们回转来归向你，你的真理让我们知道如何更深的认识你，来敬拜你，让我们真正看见你话语里面的应许，把我们生命的优先顺序调整好。谢谢主，我们常常像以色列人一样重蹈覆辙，常常回到软弱当中。我们需要你的话语来提醒我们，需要你的话语来坚固我们对你的信心，把我们的眼目、我们的焦点来转回在你的身上，帮助我们不放大我们的困境，缩小你在我们心目当中的能力。愿你慈爱、你的恩典、你的能力就充满在你的儿女的身上，让我们奉主名宣告说，信的人必有神迹奇事随着他们。谢谢主，在这待降节的第四主日，用你的话语来启示你的真理，启示你真理所彰显神的慈爱。感谢主，我们要领受你的话语之前，愿你的圣灵来开启我们的心窍，让我们明白，让我们能够听，照这样遵行，让我们领受你应许里面的祝福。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 ，Amen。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当中有没有第一次来与我们一同敬拜的弟兄姐妹？好，如果没有，我们要一起来，很快来看我们的消息哦。今天是待降节的第四主日启示上帝的慈爱恩典在我们当中，也是纪念普世圣经的这样的一个发行的纪念主日愿我们关心代祷奉献。我们明年度就很快我们下个礼拜就是圣诞节，就是最后的一个主日了那2023年马上就来了，很快我们1月8号因为跨年完之后隔天是1月1号就是主日所以我们会把圣礼点移到1月8号移到1月8号。那要受洗的弟兄姐妹请我们在12月25号圣诞节之前向牧师和行政干事来报名。
我们明年度开始哦，我们今天是尼希米的完结篇哦。那明年度开始，我们会从以斯帖、约伯、诗篇、撒母耳记下啊一起来看。如果你要更明白上帝的话语哦，我们可以配合播种事工所出版的这一些的书教会真的是感谢神哦，有大家的奉献，那有回应你们的参与所以试册定价原本是1400我们每人自付700其他的有教会来补助可以向小组长来登记哦。我们会配合牧者的讲道，每天的迦南之声，还有我们的小组分享哦，让我们更明白上帝的话语里面所带来的应许你可以登记到12月25号缴款领书。我们的福音业力，如果你还没有拿到的，可以向小组长来领取你有1间房子，你就领取1个；2间你就领取2个哦。那如果有其他要加购的请叫我们苏清长老或者是张玉主任1份是100块。我们2023年1月2号起，我们有新的迦南之声的背景音乐不同的主题音乐来，我们君毅站起来，来挥挥手一下我们年轻的生力军执事他所创作的一些的片头片尾的音乐。那明年1月吧，1月听完之后，我们会找一个时间来做抽奖的活动听说怎样？有影片来 ，OK， 不好意思。要躺这样才可以创作哦不，是个猫咪大战争爱好者。半年前，他曾答应牧师要制作迦南之声开头跟结尾的音乐，却因沉迷玩乐，拖到年底才开始赶工。不出意外的话，马上就要出意外了。但小帅没有因此随便应付交差。他开始牺牲了每天洗澡的时间，投入了大量精神在制作音乐。想不到最后竟然做出了7种不同风格的音乐。小帅心想，7种音乐要是每天都播一种循环，这样以后大家起床听完迦南之声之后去工作，就不用老是在要写日期的时候问同事今天是星期几了。更令人惊讶的是，小帅在这7个音乐里面藏了许多彩蛋，以及一个惊人的故事。究竟是怎样的故事呢？据说要从2023年的第1个星期一开始，每天都收听迦南之声，才能集齐线索，发现那个隐藏的秘密。如果你找到那个秘密，扫描荧幕上 QR code 回答考题，就有机会获得蓝牙耳机，让你可以边洗澡边收听迦南之声哦。如果你对我的声音还有这个烂背景音乐很熟悉，表示你平常花太多时间在看废片了，开始把这些时间拿来听听迦南之声吧。我们来拍手来祝福不过我有一个疑问，为什么从星期一因为星期天是第1天了OK， 好，再想看看了那12月18号我们要在1楼也有开箱的活动就是圣诞欢乐颂愿弟兄姐妹或者是我们的小朋友都特别是礼拜天都围在那个前面，你知道吗？他们要等待这样的一个圣诞礼物。好，我们来看，再一次来看这个影片。怎么那么多玩具啊？你不知道吗？这些都是迦南教会要送给大家的今年的圣诞节礼物啊！这么多？真的，而且不止这些哦。现在台面上已经放满了，还有很多隐藏的玩具没有放出来。该不会后面那把刀也是吧？这把。当然也是喽，迦南教会这次2022年圣诞节礼物真的超级大方的，给大家看一下这把有多大，抽中，而且它还可以发出声音哦，雨随天缘音柱的大刀。嗨，我是美味蟹堡。嗨，我是阿月。在今年的12月从12月1号到25号，每天星期1到星期6的晚上8点，我们都会在线上跟大家一起直播开箱这些玩具哦。然后礼拜天非常特别，中午12点，我们会在迦南教会现场开箱
超级期待的。每天都会抽出一位幸运的观众朋友，然后可以将我们开箱的玩具带回家。哇，这太厉害了！这期间呢，其实是待降节。那什么是待降节呢？大家应该很好奇，其实就是在圣诞节准备的前夕哦。这前几个礼拜都叫待降节，前4个礼拜呢将会点这个紫色的蜡烛。为什么要用紫色呢？象征着庄严跟尊贵。然后每一个主日呢点的蜡烛分别是象征着希望、信心、喜乐跟仁爱。第5个礼拜将会点上一个特殊的白色蜡烛。那它就是象征着基督是世界的光。除了每天都有圣诞节礼物之外呢，我们还会有牧师给我们的经文哦。经文真的超可爱的。哇，真的好好奇牧师怎么把这些人物角色、动漫相关的背景跟经文结合在一起，感觉会非常有意思。因为你要知道，每一个动漫角色它里面的意义都非常的深。那请大家一定要持续关注我们哦。我们12月见，拜拜。拜。好，我们有没有发觉要做牧师越来越不容易哈？OK， 本日我们有这个医疗咨询的关怀的咨询哈。那完之后，如果你有这样负担到楼下一起来参加我们牧师会下去祷告完之后，他们就会出发。好，我们怎么那么多影片？来，我们再看一下来，梦幻圣诞市集哦。这是由青年牧区来举办的圣诞活动。圣诞节啊，每年的这个时候都好开心哦。今年也要一起开心啊！我知道了，我们去找部长出去玩吧。我发觉我们的童工越来越棒，越来越厉害哦。那个做影片的这样的技术能力越来越棒。去哪里玩？外面很冷哎。你看我们家有火炉，还有暖暖的被窝，在家睡觉不好吗？你一年365天，你天天都在睡觉，你该出门了啦！而且圣诞节我们一起出去玩，好不好？你要去哪里玩啊？而且出门逛街又累又花钱。不会，我跟你说一个地方哦。它叫做梦幻圣诞。梦幻圣诞，跟你说，那是一个圣诞节的义卖市集哦，而且晚上还有别的晚会，还有换礼物哦。那是什么？以物，来，以物念3次，念快。以物，懂了吗？懂了。很好，你有那个门票了。只要带着对你来说很有意义的礼物来跟别人交换就可以喽。那我是不是可以用我的眉毛换到一座充满蜂蜜的大房子呢？首先你要有眉毛，你的眉毛看起来像修上去的。尊重哦，你之前还不是一样？有梦最美，带着对你来说很有意义且愿意跟别人交换的礼物吧。是什么时候？在哪里举办呢？这个嘛，这个活动的时间和地点报给您知。2022年梦幻 Christmas 市集 Dreamy Christmas 就在12月24号中午12点到下午5点的圣诞市集，以及晚上6点到8点的梦幻晚会，都在迦南教会中华路49号，还有33号2楼。好，我们另外还有一个就是迦南好声音第3集我们新的执事这个老师在这边我们还是有影片来。迦南，好声音，第3期。有好多社区的这些朋友来参加平淡没有起伏吗？声音不知道因为你要学声乐你就可以来迦南好声音第3期等你来哟，把你的声音变丰富，变厉害。用新的角度切入音乐，跟着老师用心设计的不同课程一起开心唱歌。不论是有上过的朋友，还是第一次来的你，新朋友，老师都会带着你们一起做基础及进阶的练习哦。所以不用担心跟不上，眨眼眨眼，
好欢迎大家这一起来报是名。迦南好声音的第3期希望培养出明日之星好，然后我们也有这个宝贝爱宝贝传说的这样的一个活动就在我们的33号33号，也就是冬令营在我们33号2楼来举办那请我们就是先开放给会友的子弟那不要到时候说我们的儿女怎么没有报到因为我们先把这个消息给我们。那消息一放出去，其实很快就会额满所以请大家真的要把握住这个时间那我们报名的即日开始那到1月10号截止，请我们注意一下。那这个礼拜3有祷告见证会，因为我们在年底有跨年的祷告会，所以下礼拜就移到这个礼拜3那请我们注意一下由地区来见证，其他的我们就自己来看。我们一起来读今天的金句，读2遍，一起来。我就斥责官长说：为何离弃上帝的殿呢？我便招聚利未人，使他们造就供职。尼希米记13章11节再一次。我就斥责官长说：为何离弃上帝的殿呢？我便招聚利未人，使他们造就供职。那我们一起要来回应上帝的恩典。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出于甘心乐意。如果你不明白奉献的意义，你不用勉强，你用祷告来表达你的感恩，用这首诗歌来回应上帝满满的恩典你用信心来经历上帝从天上来的供应。献上感恩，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圣全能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圣全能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一起站立。如今软弱者已得刚强，贫穷者已成富足，都因为主已成就了。再次来宣告说，如今软弱者已得刚强，贫穷者已成富足，都因为主已成就了大事感恩，感恩，感恩。慈爱的阿爸天父，我们满心感谢赞美你。今天是代降节的第4主日，天使之主提醒了我们，天使宣扬主耶稣基督为世界带来和平的信息。基督是和平之君，使我们与上帝、世人恢复了良好的关系。在这俄乌战乱不息的时刻，求主仁爱、和平的信息能止息这场战争，使两国的人民和平共处。主啊，在台湾这块土地上，你时时与我们同在，并且丰丰富富地供给了我们的所需，使我们一无所缺。当我们向你献上感恩时，求你丰盛的恩典向我们显现，帮助弟兄姐妹们挪去生命中的一切重担，都能保有一颗凡事谢恩的心。主必垂听我们的祷告，也祝福所有的弟兄姐妹身心灵都兴旺蒙福，生命来得着神的恩典与祝福。亲爱的主，我们在这里献上小小的金钱、
时间与才能，求主悦纳。我们将奉献按着公义使用在教会的事工上，也求你祝福弟兄姐妹在2023新的一年中一切平安，时时保有一颗感恩的心，常做主所喜悦的事。感谢赞美主。我们将祷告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坐下前彼此来祝说：信的人有神机骑士随着他们，信的人有神机骑士随着他们，请坐。信靠主的人有神机骑士随着他们，阿们吗？如果你经历过你就知道那来参加祷告见证会，来参加跨年祷告会，你就可以听见哇，在上帝没有难成的事。我们来读尼希米记13章完结篇我们要希望我们整章的看但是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只看13章的4到22节。来，我们要一起来读上帝的话语。来，管理圣殿库房的祭司以利亚时，一向跟多比亚有交情，他提供多比亚使用一间大房间。那房间本来存放做供物用的五谷和香料，圣殿中的器具，给祭司的祭物，给利未人、圣殿歌手、圣殿守卫的11捐。这事发生的时候，我不在耶路撒冷，因为亚达薛西做巴比伦王的第32年，我回去向他报告。过了不久，我得到王的许可，返回耶路撒冷。我这才发现以利亚时提供多比亚使用圣殿里的一间大房间这恶事。我很气愤，把多比亚所有的东西都扔了出去。我下令洁净房间，并且把圣殿器具、束祭和香料放回去。我有听说圣殿歌手和其他的利未人已经离开耶路撒冷，回到他们的农庄去了，因为人民没有供给他们足够的食物维持生活。我因官长们让圣殿荒凉而斥责他们。我把利未人和歌手们召回圣殿，让他们重新工作。于是所有以色列人再开始把五谷、酒、橄榄油的1/10带到圣殿的库房。我指派一些人看管库房，他们是祭司示利米亚、经学专家撒都、利未人比大雅，他们的助手是马他尼的孙子撒克的儿子哈南。我信任这些人，他们会诚实地分配物品给他们的同工。我的上帝啊，求你记得我为你的圣殿和敬拜事宜所做的一切事。那些日子，我在犹大看见有人在安息日榨葡萄汁，又有人把五谷、酒、葡萄、无花果和其他物品驮在驴背上，运到耶路撒冷去。我警告他们，不可在安息日做买卖。有些泰尔城来的人住在耶路撒冷，他们把鱼和各种货物带进城里，在安息日卖给我们的人民。我责备犹太人的领袖说：你们怎么敢做这恶事，干犯安息日呢？这不正是上帝惩罚你们祖先毁灭这城的原因吗？你们现在干犯安息日，使上帝的愤怒更多地临到以色列了。于是我下令，每逢安息日的开始，就是当黄昏一到，城门要关起来，直到安息日过了才能打开。我派了几个仆人守在城门口，不准人在安息日带货物进来。
有1、2次，那些贩卖货物的商人在礼拜5晚上留宿在耶路撒冷城外。我警告他们：你们为什么留在外面等着天亮呢？如果你们再这样的话，我就要对付你们。从那时起，他们不再在安息日到城里来了。我吩咐利未人要洁净自己，然后去看守城门，使人民确实守安息日为圣日。我的上帝啊，求你为这件事纪念我，并且因你的大慈爱怜悯我。愿主的话来帮助我明白为什么尼希米会这样做这转眼之间过了有的说10多年，有的说7、8年那我们不讨论这几年，但是我们就知道从尼希米他领受故乡来的这样的一个被摧残，然后被欺负的这样的一个负担，然后报告他的老板然后老板看他面有难色你是不是破病啊？他说不是啦，然后就把他祷告神，然后就借着这样把他心里的负担引出来，然后请了长假。我们看好久，他回到耶路撒冷去建造透过城墙的建造，透过心灵的建造，信仰的改革，我们看到这一些的信仰回到神的面前。但是今天的圣经告诉我们，12章到13章，我们如果不去了解背景，怎么变化那么大他们不是刚献完圣殿，然后在那边欢乐欢庆吗？然后奉献吗？然后承诺这些的奉献吗？对不对？怎么跳到13章的时候发生了那么多事又回到从前那在这个当中刚才牧师已经讲了，有的写大概经过了8年了，他回去跟王来述职他告诉他怎么样做当他回到百姓的过程当中，我们就看到什么今天我们所看到的这个完结篇，再次用上帝的话来提醒他们所以今天跟大家分享真心话大挑战。你敢用爱心说诚实话或者是真理的话给这些可能他们在软弱离弃神的话语规矩当中的弟兄姐妹吗？特别是我们今天要进入到待降节的第4主日，我们上帝的爱是因着在人的软弱当中，所以耶稣基督才来到世上，来启示他永不改变的爱，深不见底的爱。那在我们生活当中，我们看到那不可能的成为可能，耶稣怎样道成肉身。昨天我们在沿路，然后去报佳音然后我沿路就你知道吗？说了一句话，你本来如果说耶稣爱你，是你平安大家可能都不大甩你，你知道吗？那我一开始讲什么，你知道吗？各位帅哥美女祝你们圣诞节快乐耶稣爱你，是你平安，大家都会瞧过来，你知道吗？多好用所以赞美是很有用的所以在那边每次我说各位帅哥美女告诉你们好消息耶稣为你们而来所以弟兄姐妹常常赞美人就会吸引他们注意，他们就会领受上帝的启示这样不可能的成为可能，竟然在我们当中来临到。我们也透过昨天的这些社区活动透过这些社区，我看到好多这些妈妈爸爸们，我就你谁？我儿子在那边打鼓弟弟怎么没有？他上次有参加，其实就可以跟他们聊。然后我们也看到这一些还没有信主人，比我觉得有时候比我们弟兄姐妹还热心，你知道吗？还预先去勘察场地还预先有这样的应该要怎样吗？教会怎么还没有公布怎样的行程或是怎样？那比我们还关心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看到透过这些的活动，社区的活动我们要把福利跟福音结合，让他们有机会透过深思上帝深不见底的爱，然后来领受上帝的爱。今天我们教会就是透过回应上帝的爱，然后呢爱邻舍如同自己，所以
借着这样的一个回应来帮助我们弟兄姐妹能够更明白哦，因为有时候我们这个听到听久了，你知道吗？听到听久了，什么会比较大？脑袋比较大。但是如果没有去做，卡丘安哇3:8，你知道吗？哦。所以不要单单听到，要去怎样？跟你的旁边说，不要单单听到，要去行道。哎呦，要用爱心说真理话，好吗 ？OK， 哦，弟兄姐妹哦，如果我们不回应上帝的恩典，不传福音呢，你知道啊，就有祸了。圣经透过保罗说，告诉我，你们不传福音就有祸了，真的哦，来要算账的哦。所以牧师都很努力在传福音哦。弟兄姐妹，你呢？我们一起来哦，你可能透过你的行为来帮助人来认识到这位耶稣。所以借着这样的一个耶稣基督降生，不是教会的节庆吗？我们好好的把握住这样的机会好吗？哦，我们恳求神来施恩赐福，让我们信心，还有就是勇敢的向人来传福音哦。信福音没有什么好羞耻的，而是更宝贵的，是神为我们所预备的哦。所以今天我们回到尼希米啊，回到圣经的世界里面，我们来看到我们在看尼希米回国述职啊，跟他的老板述职了之后，然后又回来了，他还是挂念这一群他所帮助，然后引导他们来建造他们的信心哦。他们有一段时间是离开，然后又回到上帝的面前，在那边欢庆，在那边他们曾经在那边站了几个小时啊，还记得吗？都忘记了。3个小时再加什么？3个小时几个小时？6个小时，我们听讲到，如果20-30分钟就开始，他们站了6个小时在那边认罪悔改、祷告、敬拜，大家都怎么样？深受感动但是感动没有多久又怎样？又不动了又离开了上帝。所以今天我们看到完结篇13章里面就看到。哎呀，尼希米回来看到这些百姓呢，又退回原位了所以觉得真的是很惋惜。我们为他们惋惜。有时候看到弟兄姐妹火热的心，然后刚受洗完之后，那没有多久又冷淡了。我们做牧者真的是也是真的很难过，很惋惜想到当初他们如何这样火热来敬拜上帝那今天我们看到透过这个尼希米，他再次来说真话来勇敢的来指责这些的宗教的领袖阶层，还有弟兄姐妹这些百姓然后勇敢的说出真话，为了就是要讨上帝的喜悦。他不会说哎呀你们怎么这样啊，你们好好的做嘛，这样他们就是要讨神的喜悦，让上帝高兴，不是要因为这样姑息然后妥协。所以今天我们要透过这段的经文，我们要认识从以前到现在从他领受负担，一直到回到耶路撒冷，从又回到过去他们的祖先出埃及，一直到他们进迦南。我们看到他仿佛在诉说这些的历史故事如何让他们碰到灾难，是什么样的原因？是什么原因让他们被掳，让他们被上帝离弃？应该是说他们离弃上帝所以今天我们看到，透过我们今天没有读的1到3节等一下你有机会去看，那怎么样认识这位上帝是使咒诅变为赐福的上帝第二个，我们看到要怎么样忠于他所被呼召的这样的负担，当然是讨上帝的喜悦。有时候我们会顾及情面就是不会去真的说真话、说真理的话然后就任凭我们的弟兄姐妹在那软弱当中所以这里我们圣经也提醒我们，透过尼希米来提醒我们用爱来说真理的话。他指出了什么？他指出了
这些的宗教领袖阶层哦，他们没有好好的信守这样的一个服事的这样的一个职责哦。在13章，我们刚才已经有说到了，也距离12章大概8年到10多年这个当中那尼希米他就是看见这个神的儿女常常如果你去看列王记，他们常常又有这个循环行耶和华眼中看为好的事就怎样，国事亨通；然后行耶和华眼中看为恶的事就怎样就败坏，就被掳或是被欺负。所以在这边我们看到尼希米他很痛心这一些的百姓再度的堕落，所以他大刀阔斧再一次来做宗教的改革、信仰的改革使这些堕落的这一些的祭司们或者是宗教领袖们再一次能够警醒提醒他们。其实我们看到一开始在建造城墙的时候，由大祭司来领军，对不对？大祭司还记得吗？他是盖哪一个门啊？哪一个门？他们专门在那边献祭，然后有这样的服事哎呀，都还给牧师了那个阳门，对不对？还记得吗？阳门。所以从阳门开始建造，又回到什么？最后还是回到阳门。就是我们这看到神的救恩，一直就是在提醒我们那大祭司的以利亚时，他在建造的时候就带领弟兄姐妹，带领这个众祭司一起来筑城为了这个鱼门，然后在那边来建造恢复耶路撒冷为圣城所以刚开始他们很用心来建造，但是我没想到若干年弟兄姐妹，摩西五经在讲什么？摩西五经在讲上帝的律法，创出利民生。来说一遍，来，创出利民生创世纪、出埃及、利未记、民数记、生命记里面很重要的，就好像摩西常常用生命记来说，我跟你讲一遍了，生命就是重生，我再语重心长的跟你们讲一遍，因为常健忘，你知道吗？跟你讲再一次，就是要提醒他们，上帝的话语应许都在它里面。所以如果你相不相信，所以我们看到这里今天所讲的就是着重在要不要遵守上帝的话，决定他的未来所以我们看到几年之后，违背了上帝的律法，然后这些连祭司们或跟这些宗教领袖，也跟这些的外邦人，所谓外邦人来做亲家啦、通婚啦说到这边我们看到昨天有一对新人在这边来留在这边跟你们介绍了，好不好？站起来，新航楼、新德购、威达还有玉兴恭喜祝他们，请坐。一边有信主，一边没有信主了，你怎么可以在一起呢？如果在旧约就不可以了，你知道吗？但是在新约，因为上帝的恩典，所以是因为上帝的恩典。那威达也信主了，虽然家里还没有信主嘛，对不对？对，如果是照过去，不可以离婚，你知道吗？但是在今天这个恩典的时代耶稣没有这样做他给我们有机会他看重每一个人。所以弟兄姐妹，不管是你是哪一个国籍，在神的恩典里面，他所看重的都是一样的所以在这边我们看到，当时候他们在摩西的律法里面有规定他们要保持那个纯洁，就是血统的这样的一个圣洁分别为圣这样，所以他们不容许跟外邦的这一些的族群有这样的一个联姻或者这样的一个关系那连宗教领袖，当时的宗教领袖都违背了这样的一个关系，所以我们看到，因为这样。因为有关系就没关系嘛，那又忽略了在整个圣职的这样的一个供应，所以导致我们看到这个好多的这些的利未人这些圣殿的服侍人员都到哪里去了？领无薪水，你知道吗？领无谢礼，所以回家怎么样？回家种田
不然要吃什么哦？我记得有一些原住民的牧者哦，当然也是有我的同学有一些原住民牧者哦，他们在这样的一个服事上面也是碰到类似像这样的难处哦，所以他们周间都要怎样？周间都要去种田都要去种水果然后呢，礼拜六、礼拜天才在教会服事弟兄姐妹，如果没有全新的服事，你说这样的一个服事能够帮助弟兄姐妹平常有贵心找不人那明白我的意思吗？所以这些服事人员、圣殿服事人员没有办法专心的在那边服事所以然后为何这个房间大房间会提供给这个多比亚关系嘛？然后你看十一奉献少，然后呢里面就供物就少，房间空出来，然后给你使用，因为这些服事人员都离开了。所以我们看祭司本来是应该在属灵的上面做表率，但是他们竟然忽略了上帝的话，然后呢背逆了上帝的教训是做了神不喜悦的事情，所以库房没有办法正常的供应这些服事的人员，所以导致他们离开圣殿的敬拜，圣殿的服事就怎样哩哩啦啦。所以我们看到，当我们提供给这些专职人员全职人员有这样的一个好的这样的供应服事，他们可以专心在这样的一个侍奉上面，好好带领弟兄姐妹，然后来信守上帝的话语，大家的信心坚固，就领受上帝的供应，不是吗？所以我们看到这样的过程当中，也导致了11的奉献的停止或者是缺乏。还记得12章里面提到说，这些人他们献城墙，然后再欢呼，然后献祭然后把这样的一个献祭11奉献，然后归给就是给这些服事圣殿作为这样的一个用途那犹太人因祭司和利未人供职，就怎样欢喜快乐，他们可以帮助弟兄姐妹在灵性上鼓励他们，照管他们，让他们怎样好好的能够知道如何敬畏上帝，然后信守他的应许，然后就领受上帝的赐福，教导他们信仰的优先顺序。优先顺序搞对，当然神就赐福你。如果你离开上帝的话，不管这样的一个优先顺序，你就去忙你的，对不对？弟兄姐妹，我一直在教导我的儿女，我的儿子他们现在都有工作了，一定要分别11，因为只有这个是可以事神的。马拉基书3章10节告诉我们，提醒我们，这是蒙福的秘诀但是神不强迫你，是可以给你有信心去试，好吗？如果你有更大的这样的一个信心，你就是超越神，就更多的供给你，不是吗？但是我们都有自己的想法，所以当这些的百姓因着圣殿可能会看到哩哩啦啦，或者是怎样这些供职的人员不尽责，打电话都找不人所以当然就怎样大家就灵心就会可能我不奉献了，我怎样，就会相对所以我们看到圣殿的这样的供应就会遇到什么缺乏，神的家就会遇到缺乏，所以难怪这些供职的利未人歌唱了就回家了，对，去种田了，不然我吃什么？今天我们看到出在哪里？出在什么？没有遵照上帝的话语这是上帝在他的话语里面有这样的一个预备，然后大家照着信心的程度来经历。第三个，我们看到他们不遵守安息日还在安息日做买卖。我们一起来读来，我责备犹大的领袖说：你们怎么敢做这恶事呢？干犯安息日呢？圣经告诉我们说，你还不知道当时候你们的祖先是怎样的落到这种下场吗？不遵守上帝的安息日，就是不懂得敬拜上帝，优先顺序又跑掉了。弟兄姐妹，我们看到主日我们今天说主日守主日
如果有时候是因为工作的关系哦，我们没有办法。但是如果你优先顺序不搞对哦，不做对，然后没有先来神的面前，然后敬畏他哦。诗篇16篇说什么？说你是我的主，我的好处不在你以外，对不对？哦，现代中文译本说你是我的主，你是我一切幸福的源头。那既然是源头，是这个开源的地方，那你为什么不好好的抓住呢？所以我们看尼希米，他就语重心长的再一次来提醒，你知道你们做错了什么事吗？该好好的敬拜上帝，你们跑去做你们的事情，去赚钱。你知道后面有一个大洞进来，后面就溜走了。第四个就是刚才讲的，他们与外邦有这样的一个通婚哦。我们看到大祭司还有他儿子跟什么参巴拉的女儿，我们看到有这样，在过去有这样的一个他们当时候圣经里面的背景哦。今天我们没有可能没有用这样的一个旧约里面，因为来到新约上，耶稣就帮助我们脱离很多这些束缚，真理叫我们得着自由，让我们好好的敬拜神。然后他在他的眼中哦，他愿意万人得救，不愿意有一个人沉沦。所以每一个不管你是哪一个国籍都是上帝定义要拯救的嘛。所以他们面对这样的一个问题哦，这个就是他们在第9章尼希米已经对付过了哦，他们也签名了，他们也起来悔改，然后做了一个离弃，就是外邦这一些的终止这样婚姻哦。但是在我们今天来看，耶稣不会这样做啊。但是当时候他们有这样的一个时代的背景，他们为了就是要定义要服侍或者是遵守上帝的话语。好，那我们看到尼希米他怎么样在这样的一个上帝的话语，用爱心说真理话来帮助他们回转呢？就是我们定义要讨神的喜悦还是讨人的喜悦，就关乎到你后面的做法，你敢不敢说嘛？但是说的时候要用什么智慧委婉，怎么样来责备？但是我看尼希米哦，圣经告诉我们一个敢趴的这样，然后还说什么踹头门嘞？但是跟以斯拉就不一样，以斯拉可能攻上踹自己的，拔自己的头发啊。其实我们看到就是说，他语重心长，就是要提醒、要警戒这些弟兄姐妹回到上帝的话语里面，因为落到之前的下场，他们不明白嘛。他好不容易千辛万苦，然后听到故乡的这样境况，然后被欺负、被凌辱。然后现在他回来盖好城墙，有这样的保护了，他们可以过得比较自由、比较平安的日子。现在又来了，多比亚、参巴拉之前不是千方百计想破坏他们的工程吗？难道他们忘记了这些的教训吗？所以尼希米他这里就说，在提醒他们不要讨人的喜欢啊，不要因为你的需要跟这些外邦结亲啊，不要为了利益然后导致后边他们会面对更大的危机。所以尼希米他就引用这位神如何在过去跟现在，他怎么样保护看顾，他怎么样使咒诅变为祝福。他引用了民数记的22章到24章，巴兰所谓的彼得后书称为他为先知，然后他是一个不是以色列人，但是我们看到当以色列人他们出埃及，然后呢他们来到了就是战胜了迦南人，然后听到亚摩利人的下场之后，他们心有所警戒，所以这个巴勒就雇巴兰贿赂他，然后呢要他去咒诅以色列，可能他说话可能有一些的能力这样哦。好，所以就我们看到这个故事，如果你去看民数记的22章到24章就有记载，然后就贿赂他，来你去就是咒诅这些以色列人，
好哦，他就收受了贿赂了，然后准备骑着驴子，还记得这个故事吗？骑着驴子，然后要去咒诅这个以色列人，你知道吗？他驴子骑到一半，他不走正路，他就走偏路。巴兰就打了他的驴子，第一次哦，然后过来他又偏了，又第二次哦，他就打了啊。最后上帝让驴子说话。如果你是驴子的话，你会怎么说？我在想象呢，不你是车迷哦，你没看头前有天使在那边拿刀呢，你知道吗？他没有看到，上帝给驴子看到前面有天使拿着刀，准备要杀巴兰。从小就让他骑的这只驴子哦，他懂得保护他的主人呢。最后天使说话了，是你的驴子救了你，不哦，他侄子过来我就杀了你，你知道吗？现在照着我的话说。他代表上帝说：“现在照着我的话说，你就跟他们去。然后呢，他要你说咒诅的话，你就说祝福的话。这是上帝的心意。所以一次去，他说了，让咒诅变为祝福。第二次、第三次，他最后说：上帝要我说，我不得不说。”弟兄姐妹，我们看到这里尼希米引用这一段，就是要提醒大家，提醒当时的百姓，这位神你们要好好的认识，他是要把你们身上的这样的一个咒诅，要变为赐福的上帝。所以刚才我们读了约翰福音的3章里面，我们看到耶稣来是定义要怎么样？要赦罪，不是要定罪啊。今天我们在纪念代降节，是要提醒我们，这位耶稣来是要赦罪，不是要定人的罪，是要拯救我们。所以透过尼希米，他描述这位神是天上上帝，大而可畏，是守约施慈爱的，是使咒诅变为祝福的上帝。今天你认识到这位神吗？我们一起来念来。当日百姓听到人朗读摩西律法书，发现书上写着亚门人和摩押人永不可入上帝的会，因为他们没有拿食物和水来迎接以色列人，却雇了巴兰咒诅他们。但我们的上帝使那咒诅变为祝福。今天你认识的上帝，不是要刑罚你、咒诅你，而是要祝福你，要赐福你。尼希米经历了国库通圣殿的库房，怎么样供应，让他能够完成不可能的任务。所以我们看到生命记里面在提醒我们，弟兄姐妹，我再一次提醒，这个是蒙福的管道秘诀哦。你可以28章1到14节，你就是每一天去宣告，你去经历看看，上帝有没有透过这样，你若留意听从，谨守遵行，留意听从，谨守遵行，后面的福都要怎样追随你。然后我们来看呢，15章来，15节来，你若不听从耶和华你上帝的话，不谨守遵行他一切的诫命律例，就是我今日所吩咐你的，这一切的咒诅必临到你身上，追随你。这个就是尼希米他要告诉，为什么当初你们祖先落到这些的流浪的下场，是因为怎么样不听上帝的话。所以我再一次的告诉你们，摩西说，我再一次的告诉你们，这位神，如果你听他的话，你就会受到保护，你就会受到供应。第二个，我们看到他导正了这些的错谬的脱序行为。所以在这边我们看到，他就指责，然后把多比亚的东西就怎样丢了出去了，洁净分别为圣，然后恢复，就是把这些供职的人员找回来，我会对你们负责。
我们看到尼希米回来，把这样的一个事情形容作什么？恶事。第8节说：“我甚恼怒，把多比亚一切家具都从屋里抛出去，然后呢，叫人洁净这个屋子，然后就将这样的圣殿的器皿还有数据就怎样把它搬回去，然后呢，恢复了奉献还有它的供应。如果没有足够的奉献供应给这些的专职人员来服侍，那他们的结果就是回家种田，他们自己养生。所以在这边我们看到尼希米就恢复了整个奉献的生活。你知道恢复奉献的生活是让你蒙福的一个很重要的关键。你以为是失去吗？你以为是花去吗？不是哦，神给我们管理啊，给你托管而已啊。但是你懂得回应，神又加倍给你，不是吗？弟兄姐妹，新的一年好不好？我们一起照着上帝的话语来做看看。牧师会照着真理的话来教导你们，来提醒你们，包括我自己。我们一起来经历，不要苦哈哈的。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看到尼希米就恢复了这样的一个供职，恢复了奉献，当然这些全职人员就会回来了。第3个，我们看到就是他们重新的分别为圣这个圣殿的安息日，圣殿的安息日所以在那边阻止安息日没有过，城门不准给我开他有他的方法所以他派人管理。弟兄姐妹，今天我们好好的敬拜上帝回到他的话语。所以你听完这篇的讲道，其实重点在什么？遵守上帝的话语。你若留意听从谨守遵行以下的福，就怎样追随你，不是你去追他处理这个完之后，处理的婚姻的这样的一个问题这个在当时候，我再次强调，在新约的时代，神定义拯救每一个人，所以给每一个人机会来到他的面前，与他连结，与他有美好的这样的关系。今天透过这些，就是帮助我们导正我们内在里面，我们心里面有没有神不喜悦的？你是讨人的喜悦，然后不行神的喜悦吗？这是提醒我们。所以他就斥责了，你看他的多么严厉这边我们来读看看来。我就斥责他们，咒诅他们，打了他们几个人，拔下他们的胡须，叫他们指着上帝起誓：你们不可把自己的女儿嫁给外邦人的儿子，也不可为自己和儿子娶他们的女儿。在今天的时代，牧师不会这样做，好吗？不过就是提醒我们，好好的遵守神在他的恩典应许里面。最后一个，我们看到持续做上帝喜悦的事情。尼希米做了建造人的心灵能够来到上帝面前，领受上帝的恩典。在修建城墙之后，他照着他与波斯王所立的约，他回到苏珊，回到宫廷，然后他又回来。其实他负担的就是看看这一些的百姓有没有好好的走在上帝的话语里面、恩典里面、应许里面。这个也是我们做牧者的，常常就是为了弟兄姐妹，我们做长老的，常常为弟兄姐妹在做这样的一个祷告负担一样。我们希望看到每一位弟兄姐妹，你持续做对神喜悦的事情，你持续在神的喜悦里面，透过祷告、祈求、感谢将你的忧虑卸给上帝，看你能不能够经历上帝出人意外的平安。我们一起来读来，看重及遵行上帝的话语，不畏惧人的势力，也不姑息妥协，只忠于上帝的呼召，定义讨上帝的喜悦。这个是尼希米他最终他的心意，希望
我们能够透过这样来明白，神要在你的生命当中，也让你经历到这位神不是咒诅的好吗？是要让你的生命领受更多更多的事物。所以明年我们会着重在经历丰盛主恩。祷告建立祭坛是为了要什么？领受，让你更认识，好像尼希米说：“你是大而可畏的，你是天上的上帝，就是掌管万有的资源，你是守约施慈爱的。”我们一起站立好吗？我们一起来经历说：神啊，你要赐福给敬畏你的人。我们相信吗？如果你相信的话，你就照着神的话语遵行，谨守遵行，福就追你，不是要你口口的有了。第二个，我们看到愿意忠于呼召讨神的喜悦，求神也帮助我，不是讨人的喜悦，而是定义讨神的喜悦。我们一起用这首诗歌，我们都需要神在我们生命当中来掌权。求你保守我的心，我的意念，使我能够遵行你旨意。我愿将你话语深藏在我心，走路上的光，成为我脚前的灯。主，求你坚固我信心，我的力量，使我得以勇敢向前行。因我知道有时我仍会软弱，求你带领我，使我不会再退缩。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中，好让我一生能学你的样式，使我能成为你所喜悦的儿女，使我的生命能够彰显你荣耀。我需要你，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中，好让我一生能学你的样式，使我能成为你所喜悦的儿女，使我的生命能够彰显你荣耀。使我的生命，使我的生命能够彰显你荣耀。我们一起来祷告。主，我们何时软弱，你都知道；我们何时不看你的话、听你的话，你都知道。求你怜悯我们，借着尼希米提醒我们。不要回到原点，回到罪的当中。你的话语再次来提醒我们，你是守约施慈爱，你一直在等待我们回转，等待我们看你的话，相信你话语里面的应许，因为你是守约施慈爱的。神啊，我们常常像以色列人一样，重蹈覆辙，常常回到软弱当中。恳求主圣灵来帮助我们，你所赐下的圣灵就是要督责提醒我们，好好的抓住上帝的话，遵行他的话，以下的福，神你所命令在基督里面的福就要跟随我们。愿主耶稣基督你从天上降到人间，这样的大爱充满在我们当中，让我们不仅认识你，更信靠你是我们的救主。
天父上帝，你深不见底的爱，继续好像盾牌一样环绕、保护、看顾我们。在这黑暗权势的世代当中，我们依然能够领受神你丰富的供应。亲爱的圣灵，保守我们的心，好好的读上帝的话，持守上帝的话，让我们弟兄姐妹，特别在旧的一年，如果有失去了神你的保守，在新的一年，让我们能够持续在上帝话语里面，走在神你恩典的道路当中，从今时直到永远。Amen。赐给我生命，我宣告，唯一的自由。基督我也是他的，要赐给我生命，恩典已来到，救赎这我所有。我宣告，在基督里我自由。我宣告，在基督里我自由。我们今天的聚会到这边，愿主的平安、喜乐跟丰盛充满在你们当中，彼此来祝福，愿神的平安与你同在，请坐。